朋友们，有一句话呢，相信大家都听过，叫见天地，见众生，见自己。见天地之广大，懂敬畏与谦卑；见众生之多样，懂怜悯与包容；见自己之真妄，懂自省与回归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着重讲一下什么是见众生。我们还是以一个例子开头。在很多家庭呢，都有一种现象，就是一方呢总是对另一方有很强的捆绑和束缚。比如夫妻之间，妻子呢总是喜欢掌握丈夫的行踪，例如丈夫去哪里必须要告诉他，晚上下班没有准时回家就要打电话询问，就算去外面玩也要知道同行的是谁。不知道大家的家里会不会有这种现象，或者自己是不是就是这样？大家感受一下。阳明先生呢说过一句话：心外无人，心外无事，心外无物。就像我们刚才说的，见众生其实没有众生，其实也没有丈夫必须要给妻子汇报行程，有的是妻子内在的那份执着，用我们现在的科学语境就叫底层逻辑，或者叫深层潜意识。如果妻子认为自己控制的是自己的丈夫，那么假如有一天他们因为某种因缘分开了，丈夫不再出现在妻子的眼里面了，那么这时候家里的孩子依旧是他控制的对象。再往后，孩子组建自己的家庭后，慢慢淡出了他的视角，这时身边的朋友依旧还是会被他这样对待。事实上，我们的心外面没有一个人需要我们约束，也没有一个人需要我们捆绑，我们也没有一个约束的对象，也没有一个捆绑的对象，而是自己有一个约束和捆绑的心。所谓的见众生，就是你会看到你对众生喜怒哀乐的纠结，你对众生的好好坏坏的评价，你对众生的点点滴滴，宽容也好，束缚也罢，其实全是你的妄心，全是我们这颗心根本就没有众生。很多人理解外面没有众生，就是从字面理解，认为是说外面没有人，怎么可能会没人呢？对吧？我们身边都有几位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没有呢？所谓的没有众生，其实讲的是没有某一个众生身上的那个标签，所有的那个标签全是你自己心中产生的，然后看到一位这样的众生，啪一下给他贴在了身上。比如说我现在心情特别不好，我看到的整个世界都是灰暗的，我看到了某一个人对我的举止言谈都是不礼貌的，我看到了我身边的人不喜欢我，我看到了家人不理解我，我看到了孩子在那里各种不听话，我看到了同事的脸色。其实你都不知道，就是因为你内在的心情不好，然后升起了某一个标签，然后你遇到一个花瓶就贴到了花瓶上，遇到了一个水缸就贴到了水缸上，遇到了一个男人就贴到了男人脸上，遇到了一个女人就贴到了女人脸上，然后乃至这个世界都让你贴得满满的。所以又回到我们经常能听到的一句话，幸福的人都是相似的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有一颗幸福的心，就算你今天吃糠咽菜都是幸福的。不幸的人各有各的不幸，就是不幸的人有一颗不幸福的心，跟哪个人在一块儿都不幸福，你做什么事情都不幸福，你见什么东西都不好看，你吃什么饭都没有滋味，你喝什么茶都是涩的。再举一个例子，小张和小李是感情特别好的朋友。有一天呢，小张就问小李说，你觉得我身上还有哪些地方需要改变吗？小李回答说，没有，你是完美的。小张就想，不对啊，我爱人今天早晨还在说我邋里邋遢的呢，昨天还说我开门的声音有点大，爱抽烟等等。
为什么小李会说我是完美的呢？好，从这个例子中，大家明白了点什么没有？其实，完美的不是小张，而是小李。在我们的修行路上，无论是学佛也好，学道也好，学儒家也好，学一切的什么身心灵也罢，我们最终就是要见自己，见自己的真与妄，懂得自省和归途。众生的作用是什么？众生不是来讨你欢喜的，众生也不是来给你增加痛苦的，众生就是来帮你表达你的妄心的，众生就是用不同的方式来让你看见自己的。比如你觉得这个人说话快得让人难受，他就是通过这个快来表达你心里面不能接受快。这个人慢的就像蜗牛一样，我跟他生活在一块憋屈的难受，那他就是用慢来让你看到心中不能接受的慢。再比如，你今天出去游玩，结果被小贩坑了几百块钱，你心里是不是会很难受？那他可不可能还有另外一层含义，就是让你感觉到没有通过你想要的方式把钱花出去，你心里就不能接受。什么意思呢？比如你今天买的东西就值300，但是那个商家却收了你700。我们先不说这个商家是不是坑你骗你，还有没有另外一种可能，就是你心里不能接受超过300的花销，你心里面不能接受跟你计划不相匹配的事情发生。如果有的话，你觉得这700块钱让你看到了，放下了，那你将来7万、70万，甚至是700万，你都不会难受。你觉得众生在干什么？就是在唤醒你。所以当我们明白这一点的时候，为什么说烦恼皆是菩提，人人都是菩萨，说的就是这一点。如果有一天我们能够圆满、自在、自由地生活在这个世间，那一定不是你身边的人都被你改变成哪个都服服帖帖的，圣人都没有做到。我们古往今来的大德很多，有哪个人做到了所有的众生都随顺他呢？而真正大德修成的是什么？是他随顺了所有的众生。如果我们明白这一点的话，我们就会发现所有的发生其实是什么？其实都是一个一个来帮你撕掉你心上的标签的，一点一滴地脱落你身上的欲望和妄心。所有的出现都是在来帮你打破、粉碎、脱落、撕掉这些欲心、妄心、贪心、嗔心、痴心、慢心的，让你回到清净圆满，让你究竟成佛，让你最终回归到你的本来面目。明白了吗？所以我们不要觉得自己是个修行人，读了多少经典，明白了多少道理，然后我们就比别人高多少，就开始对他们进行评判。其实生活当中有很多从来没有接触修行的人，他们的点点滴滴反而都在道中。当我们真正明白了以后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生活方式。我们怎么知道走在路边的一个人就不是高人呢？我们怎么知道他不是在向我们表达什么、表现什么、表演什么呢？对不对？修行很容易落入了一个歧途，就是觉得自己高人一等，看不起俗人，看不起这世间的人，觉得他什么也不学，什么也不明，每天都钻在钱眼里，只知道挣钱。我们怎么知道人家钻在钱眼里了呢？说不定是我们钻到人家的钱眼里了呢，对不对？所以见众生，见众生之多样，便生包容与怜悯。包容与怜悯就是我们的本心。这个见众生有多少样？大家记住这句话：众生有多少样，你的心就有多少样；众生有多少种，你的心就有多少种；众生有多少好，你的心就有多少好；众生有多少坏，你的心就有多少坏。根本与众生无关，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全是你心的造作。
所以万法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，一切法由心想生，众生就是你心中之法，每一个众生皆是我们心中之法，没有一个外在的东西。所以当我们发出评价的时候，其实都是在评价自己；当我们发出赞叹的时候，也是在赞叹自己。见众生相即见我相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